各位会员大家好，这次我们选择莲花和荷花为主题上传分享，刚好是我们美东和莲盛放的高峰期，这也是我们摄友外出拍摄的好机会。通常美东六月底至七月底是和莲盛放最好的月份。1998年曾是我第一次带领纽约摄影学会会员乘大巴至马里兰州和华府外拍荷花。自那年起，学会连续5年七月份的活动都往华府拍摄荷花。刚好这次有学会会员在这群里问及在美东拍摄荷花的地点，那么我就在这群里介绍和分享我所知道拍荷花的景点。一，这是全美东最大的荷花莲花池，因为是国家级公园，所以管理完善，荷花特别大，蚊虫也特别少。虽然网上注明开放时间是早上8时至下午4时，但通常六月中全至七月尾段早上6时就开放给摄友们免费进园拍摄。这个是私人水性植物买卖场地，荷花种类珍贵和特别，除了有常见的粉红色和白色荷花，池内还有并蒂莲、弯茎荷、黄荷和紫色荷花。去这里拍摄要注意携带蚊怕水，避免走到近树林的荷池，因那里有鹿藻的。开放时间是早上9点至下午5点，星期日和星期一休息。这个荷池是在罗德岛，池不算大，但荷花很漂亮。这里没有正确地址，因为河池就在路边，坐标是 41.550179-71.44070。这里约有2亩的荷花，河池就在园内的 Aquatic Gardens Walkway。住纽泽西州的朋友可去这里拍荷花，可惜的是他们开放时间是早上10点。如果要在这里拍荷花，最好是在阴天或下雨天。住 Brooklyn Botanic Garden。和 New York Botanical Garden 荷花不多。回到我们拍荷花讨论，其实拍荷花看似简单，拍摄起来真的不容易啊。好的荷花作品又有那些拍摄技巧会令人眼前一亮呢？我这次要说的主要是分享我个人拍摄荷花经验为主，会员的作品也就减少了讨论。先说说用光，一般拍摄荷花最好的时间是早上6点至10点，这时的光线比较柔和，荷花也正开得鲜艳灿烂。如果有太阳，拍逆光和侧光的荷花更为好看，荷花或荷叶经光线透射会呈半透明状，逆光会让荷花和荷叶更加通透。图一、二和五，侧光会增强立体感和光影效果。图三和四，阴天和下雨天的光线更加柔和，这是避免了光线反差太大令荷花或荷叶有过曝的小毛病。特别喜欢第三张，微微的小雨落在水里泛起涟漪，令整个画面有了动感。正常的摄影爱好者通常会用平视角度拍摄荷花，拍出来的相片往往看起来比较平庸，我们可以试试用仰拍和俯拍，这样拍说不定会有更好的视角效果。Thank you.
现实绝大多数摄有用的器材都是数码相机，数码年代也绝对少不了电脑后期修图，例如修改颜色、叠加图层、模仿国画、P 掉杂乱东西等等。